大道无形，生用天地大道无情，运行日月有共有静，天清地重，天动地静，男清女重，男动女静。江本求末啊，余生漫漫的清者俗之愿，共者静之机，人能常清静，天地色皆贵。夫人神好清，而心幽寂，人心好静啊，如欲显志，常能显其用，如心自静，情其心，如神自清。自然浓用八生三动消灭，所以不能者唯心未静，欲未现也能显之者，来观于心，心无其心，外观其形，形无其形，愿观其物，物无其物，三者境唯见于空。观空亦空，空无所空，所空既无，无无亦无，无无既无，湛然相即，即无所证，欲去能生。欲既不生，即是真正，真常应啊，真常得性，常应常正，常清净。虽明得道，实无所得呢，为化众生，名为得道，能知者，可全圣道。上是无争，下是好争，上得不登，下得争登，争着之者不明道登，众生所以不得争道者，
唯有望心。既有往心，既敬其神呢，既敬其神，即像万物，既像万物，即生贪求，既生贪求，即是烦恼，烦恼妄想，忧苦身心，便遭纵容，流浪生死性寻苦海，永失真道。真相之道，悟者自得，得悟道者常清净。